日前，身兼珠宝公司创办人的老牌女星邝美云带上自己设计的星星钻表出席了香港第32届钟表展记者会，并在现场坦言自己十分喜欢钻表，特别是现代人看时间都靠手机，所以设计的手表就要特别一些，不过就没受男友赠过表，一切靠自己。和娄山男友林建明感情稳定的邝美云称，男友最近搬到九龙方便约会，因为平常两人各忙事业，凯里近日也忙着年底珠宝展的筹备，只能假日有空相约。问到为何不同居试婚，凯里说两人作息不同，并不会想要同居。没有想这个问题，因为其实大家都很忙啊，就是假日的时候有时候会就是去拍拖咯，就去吃饭啊，但是平常都要蛮早睡觉，然后就因为实在是很多工作上要分配这样子。凯莉坦诚对结婚也不会特别向往，但遇到像中秋节等重大节日都会和双方家人一起度过，早视为一家人了。中秋节就是跟家人哦一起吃饭了，然后还有跟他的家人哦这样子。东兴娱乐整理报道。